七十一，长恨歌，白居易。四之二，离宫高处入青云，仙乐风飘处处闻。缓歌慢舞凝丝竹，近日之王看不足。日歌皮鼓动地来，惊破霓裳日一尺。九重城阙烟尘生，千乘万骑西南行。翠华遥遥行复止，西出都门百余里。六军不发无奈何，宛转蛾眉马前死。花钿委地无人收，鹊桥金阙日搔头。君王掩面救不得，回看血泪相和流。黄埃散漫风萧索，人战银鱼登剑阁。峨眉山下少人行，旌旗无光日色薄。蜀江水碧蜀山青，圣主朝朝暮暮情。行宫见月伤心色，夜雨闻铃肠断声。天旋地转回龙日，到此踌躇不能斥。马嵬坡下泥土中，不见日炎空死处。真诚相顾尽沾衣，东望都门信马归。归来池苑皆依旧，太液芙蓉未央柳。芙蓉如面柳如眉，对此如何不泪垂。